劳字的本意就是勤苦任事、奋力以赴的一种积极的行为。如《诗经·小雅·鹿鹅篇》：“碌碌者鹅，匪鹅一号，哀哀父母，生我劬劳。”这是说，父母原指望我长得像鹅菜一般的美才，可是我却成了像箭蒿般无用的庸才。我那可怜的父母，生我真是劳苦啊。这是古人悲痛父母不得奉养的诗。另外，《论语·为政篇》也说：“有事弟子服其劳。”这是说，长辈家中有了事情，做子弟的就得去效劳。而劳的内涵是包含了劳心与劳力两种意义。劳也是忧虑的意思，又称为忧劳。由于忧劳而引起心情上的郁结，就称为劳结。曹丕与吴直书，书数往返，未足解其劳结。诗经被风燕燕，瞻望弗及，时劳我心。句中的时劳我心，就是表示怀念不已的意思。劳也是烦扰的意思，所以请人帮忙就说劳驾替我带个信去。劳同时也是我国的姓氏。劳又念劳，国语注音是 l ao lao 四声劳。劳就是慰问、慰劳的意思。《礼记·曲礼》：“君劳之则败。”《礼记·乐令》也有：“劳农劝民。”句中的“劳”都是抚慰辛劳的意思。由于“劳”这个字有 “l ao lao” 二声“劳”和 “l ao lao” 四声“劳”两种读音，所以在运用的时候应该要特别的注意。比方“劳君”就不能够念成“劳君”。今天的每日一字节目就为您进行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明天再见。